到底可不可以看照片画画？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说，没差是可以的。Hey yo, welcome to Pendiverse， 这是关于绘画及画家的频道，我是画家杨丽，大家好。我们在学习过程当中，其实有很多的传说。我记得其中最大的一个，可以说是就是老师的教条，就是他告诉我们说，我们不可以在学画的时候画照片，要尽量以写生的方式，用裸眼的方式去采集很多东西。我有这个很深刻的体悟，是起源于我跟全局这位很厉害的画家艺术写生的时候，我就有一种感觉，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可以做出好多我无法省略的东西。他的眼睛仿佛有我不具备的逻辑。后来我在家反省，每天看到风景在反省，为什么画不出他那个东西来？其实我后来才发现，原来事情并没有我们想象中这么简单。这一期因为是标题党，所以我刚开始就要跟大家把这个东西给解决掉了。到底可不可以看照片画画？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说，没差是可以的。从西画在卡拉瓦乔之后，更严格的说，从凡艾克之后，一直到塞尚之前，其实本质上整个欧洲的绘画都处在一种照片感当中。这个照片感时代的确是从透镜开始，而之后奠定了某些基础，一直走到了今天。我们上一期讲到透镜，各位啊，在留言区的时候，我看到很多人站成一团。那有些人他到底有没有透镜啊？这个人如果画在天花板上，那他怎么去投影啊？你给我示范看看啊！就各种这种叫嚣。OK， 那我今天统一回答一下各位。其实透镜作为一项技术来说，它并不是这之后很多人都在用。透镜它作为一项技术，它最根本的本质是替我们提供了一个跟现实的标准答案，一个标准的所谓拟真，或是各位爱讲的写实的一种答案出现了这个标准答案之后，人才知道哦，原来画得像可以到这么像。但是各位要注意哦，是不是我们看到西方这些画得很像的人，就是用透镜哦？这就不是了。我们能看到很多作品啊，包括卡拉瓦乔的亲传弟子以及其再传的这些门徒啊，他们不是每一个都是用暗箱的。在当时那个潮流当中，画的有照相感啊，其实就本身就已经足够成功了。但依然有些人他不只满足于此，这些人认为绘画绝对不只是描个形涂个色这么简单而已。其实，在透镜画家出现之后，并不是所有画都在用透镜，因为什么？它成本其实很高，而且它作画的时候其实很不方便。你要确保你的整个房间里面是暗室，你看到你要请一堆的不同的模特儿，然后要有一堆制具哦，把人固定在那边，场景要故意搭的怎么样，然后人要在那边长时间保持不动，等等等，在这一串的作业流程下来，它的成本是超级高。他们当时这个东西作为一种制相行业，这个制相师他本身要降本增效，结果后来就会发现，透镜并不是真正降本增效的方式。真正降本增效的方式是什么？画家很聪明，他们开始把透镜所带来的真实效果给默背下来，然后把默背下来之后干嘛？直接运用在他的绘画之上。这里面有两个很典型的人物，一个是普桑，一个是鲁本斯，他们两个都是裸眼画出他们那些作品的。他们这个裸眼是打上引号的裸眼哦。你说裸眼是完全真实观察吗？或者怎么样？更应该说他们是看过透镜绘画作品之后，学习到那个照片感之后所画出来的这些东西。你知道，在鲁本斯的画作当中，鲁本斯最喜欢画那种人体基本上很难做出来的那种动作。鲁本斯有一张画很有名叫抢魂，人过来把新娘掳走，然后新娘做了一个这个很喷张的动作，被拉扯这样子。其实那个动作在现实当中很可能是摆不出来的，而且他的画中是一个有一点丰腴的一个女人。那鲁本是怎么画？他其实就是看了很多透镜效果之后，再用自己的想象力把这个东西给画出来。另外一个普桑啊，他的做法就更不一样，他是先去做很多的风景速写，然后做完这些速写之后，藏家说我要这张风景速写之后寄回去给普桑，普桑在上面加人，进而最后把这整张画完成起来。各位不要问我这方法怎么知道，因为是从他自己的文献当中记载下来的。透镜影响之后，裸眼画家记录这种写实的东西就出现了。这种有影像风格对我们造成的影响，就一直持续到今天，乃至于我们今天手上的教育训练都是透过这个影响出现的。那杨丽，那个到底你刚刚那个是写生比较好，还是画照片比较好？这件事情你没有回答到我啊。好来，一样。
其实这不是问题的根本，你到底要凭什么知道这张画是透过写生出现的，还是透过看照片画出来的呢？你要说我凭写实度就可以知道啊，他画多细我就可以知道啊，那以前古代那些画暗香的人不也是一种写生吗？所以其实本质上来讲吵这个没意义，因为我们完全无法从一张画当中知道它到底是透过写生还是透过看照片而出现的这个东西。在这里面真正好玩的，真的拿来做对比组的，我们这时候就要把视点移到遥远的东方。我会拿谁来做举例呢？我会拿范宽的《西山行旅图》来做举例。宋画它本身是一个还更加写生的，因为其实中国画在更往后的历史，它其实不强调写生的，所以有一阵子它是没那么强调写生的，它某种程度上是要看你的笔法。你住在屋内，你也可以去用很多以前的画谱去构筑到很多山水这样子。但是在宋画刚出来的时候，其实当时还特别强调写生。那我们就拿台北故宫一张最有名的《西山行旅图》来讲，中国有一个人他发现了这个《西山行旅图》到底是在哪边取的景，他发现了一个疑似无法完全确定但是很像的一个地方。但各位你就会发现范宽他是写生的，但我必须强调这个写生打上引号，因为我不觉得范宽真的有把那个这么大的一个画卷带到野外画，他应该是在野外做了一个稿子，他可能是在野外采集了一下，然后把这个东西带回工作室，再继续进行他那个很漫长的充满皴法的这样的制作。各位看到就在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底下，他这样子就是写生采集回来再画的逻辑，你把它摆在印象派旁边，你就知道是完全不一样的两个逻辑。那个是完全无法说，我怎么这个东西都是写生吗？这个东西好像不应该只是因为写生不写生的差别吧？的确，莫内的画它是在一种写生的状况下完成的，但是范宽的写生跟莫内的写生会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就是明显莫内是一个看过透镜绘画之后的一位画家，所以你看他自己出去写生，他还是会遵循以往的这种西方的透视、定点观瞧，然后他的这个视点不是游移的，他本质上来自于他脑袋里内建的那一套对于透镜效果的熟悉，而给出这一张写生。所以哪怕到了印象派，其实各位看到还是有透镜影响下的这种美学效果出现。我想讲的就是说，即使今天给范宽当时中国土地上的文明给他1000年的写生时间，但我相信在没有透镜的情况底下，可能他写生再久，他最后依然不会出现我们现在看到的印象派这样子的一个效果。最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讲很多老师说不可以用照片，因为它减低了你跟对象的一种感受，然后对他三维的一种理解。但其实你现在看过来，其实是这样吗？因为在我们以前的教育，无论怎么样，它最后还是要你画出一个充满相片感的东西。如果真的你要讲究那种我出去，然后每天你的画面当中有很多不同的可能性跑进来的话，不妨看看范宽他们那个时候的绘画是长什么样子。当然，我今天要讲这个东西，不是在贬低这个现代讲古人厉害这件事情。我今天主要要讲的东西是什么？是这一种相片感教育对我们产生什么样的影响？这种相片感的教育对我们产生一个什么样的影响？是一个我们这个时代人的一个很重大的一种伤痛跟创伤。各位会发现渐渐的在这样的教育底下，好像你今天没有照片，没有影像资料，你仿佛就不知道该怎么画。这让我想到前阵子看到那个活字版印刷术一样，当时在宋朝很多刻字版的这些刻版师，他们其实并不识字，他们看到那个字，他们只能依据这个字形一五一十的把它刻下来，这就像极了照片感教育。它只是让你去学会在外形上、在颜色上去模仿它，但它无法唤起你对于那个物品真正的理解。正如同这些刻版师傅，他们不能真正理解汉字文学是一样的道理。你真的说要在没有照片、没有影像的地方画，顶多就是说明你把照片感的这种里面的立体形状、质感再现背得很好，最后又背出了一张像是照片感一样的画。但是如果今天这个东西都去掉的话，你还知道该怎么画吗？其实这种所谓相片感教育为我们带来最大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它把我们每个人都矮化成一个
数字油画机器，我们只在乎这个形体在我们的这个画面上有没有正确，然后在相对应的地方有没有填上相对应的颜色。这样的行为其实本质上像是在训练一局那个数字油画，像是那样子的训练，我们只是在对的位置把对的颜色给放上去。这种对于我们来讲的一种枷锁，某种程度上在我们的过程上就这样子带在我们身上。但是当我们今天回归到最原始的本质，就是我今天给你一支笔一张纸，你能不能重新建构所有你想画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并且不是依靠照片感的一种风格，这就是一个很好玩的事情。就记得普桑啊，很早的时候就说了一句话，他说卡拉瓦乔这个人就是生来毁灭绘画的。你现在这样想想，你会觉得这个很好理解，因为我们把时代回到乔托那个时候，你看乔托那时候的绘画，即使不够真实，不够在线，但是你仔细看哦，其实对于一个画家当中，他需要运用到很多脑袋。比如说我这个人要怎么站，我要怎么样去赋予这个石头质感，它有很多需要动脑的地方。最后一张画，哇啦，被这样子端到观众面前，这当中让画家付出了很多的构思，很多的这种脑力活动。结果这个职业一直到凡尔奈克出现，到卡拉瓦乔出现的时候，啪一下子被拍扁成一个数字油画师。当然啦，他们还有他们厉害的地方，比如说卡拉瓦乔还是要做个草稿啊，吉伯特这样摆啊，还是一个很厉害的场面调度的一个我们讲导演或摄影师这样子。但是绘画的构思突然之间就被压平成一个数字油画的制作过程的时候，看在普桑眼里，他会觉得天哪，这个根本就是来毁灭绘画的。而且我觉得对于普桑来讲更生气的是什么？就是大家看竟然还比较喜欢卡拉瓦乔的作品，就他当下已经感觉到一种民粹的力量，你知道吗？就是为什么这些人不可以体谅一下这种画家这种精致的这种脑力思考，这种安排这种思维？我们只讲另外一例子，我们讲漫画，漫画的里面的情节非常的好玩，非常的丰富，人物这种表现力非常的厉害，尤其是漫画对于肢体的表现，他们有他们独特的一种表现手法。很多人会以为说这个东西只要我照片描了1万张我就会，但其实事实上本来就不会，这件事情是不可能达到的。当你开始决定投入一种相片感的绘画制作的时候，从那一刻你在大量锻炼的时间里面，你的脑袋就被锁在那里了，进而你到最后其实没办法达到那种创造力，而创造力就是绘画当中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村上有讲过一句名句，他说日本真正最有美术才能、最有绘画才能的人都跑去当漫画家，而不是跑来当所谓的画家或艺术家。这种论调其实某种程度上也算成立。漫画家真的是一群很厉害的人，他们真的比很多我们看到的画家都还会画画。我们常听到很多漫画惨遭真人化这件事情，其实不要讲真人化，就连3D 画，你有发现就很多人反对了。所以等于说，其实到最后我们要去分清楚，如果你真的还是喜欢那一个绘画的东西的话，那你当然还是会选择去看漫画。你所盯住的那个东西就是哇，我就是要看真人电影，它就是比较真；我就是要看3D 电影，它就是比较有体系感。那你就去看那个东西。我觉得某种程度上，人需要很敏锐的，或者说很诚实的知道说自己到底在喜欢什么。不像有些人，他其实喜欢画的像照片，但是你叫他去做摄影，他又没有喜欢摄影。然后你要做绘画，他其实他又没有喜欢绘画当中的其他的东西，他只是单溺于想画的如此的真实。那某种程度上，我觉得他喜欢的其实是炫技而已。好，那讲到这边，我最后在节目的最后，我必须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各位到底有没有思考过，没有了照相感这样子的武器之后，你的绘画作品里面还剩下什么？那如果你有想过，那很好，说明某种程度上你一只脚已经踏入绘画研发跟绘画创作的门槛。那如果你没想过，我劝你还是从现在开始就开始想这个问题吧，要不然在不远，就不要说在不远的未来，很可能你现在所做的事情，你现在所做的当下，无非只是针对那些没看过照相写实的人所做出来一种炫技而已。而这件事情非常的可惜，它阻碍了你对于绘画更全面的认知。OK， 好，那么这就是这一期关于到底可不可以画照片的节目内容。这里是 Pendaverse， 我是杨立，一个关于画家以及绘画的频道。我们下次见喽，拜拜。